所以啊，你在网上看到所谓的啊600目、800目的咖啡滤网，你就要仔细考虑一下它的真实性了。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聊一下纱窗上纱网的目数与网孔。目，顾名思义就是眼，那目数就是物体上眼的数量。那国际上呢，目数是指每英寸，即25.4毫米里面目孔的数量。那有了这个概念之后呢，我们应该知道，如果一英寸里面目数越大，意思就是目孔的数量就越多越密。如果丝径不变的情况下，目孔的尺寸就会越小。其实目数这个名词啊，应用的最多莫过于过滤产品里面。因此啊，在这个行业里面，相对应的目数就有了相对应可通过最大颗粒尺寸是可以被参考的。比如说我们比较容易接触到的咖啡滤网，那常用的目数为100目或者是80目。那根据国际标准泰勒筛制内容，100目的滤网相对应的筛孔为0.15毫米，而80目的滤网相对应的则是0.18毫米，那大概只有2根不到3根的头发的粗细。那这样的筛网呢，能够过滤绝大部分的研磨咖啡粉。所以啊，你在网上看到所谓的啊600目、800目的咖啡滤网，你就要仔细考虑一下它的真实性了。如果真的只有0.02毫米的孔径，那估计连水都很难通过了。那根据 Wikipedia 提供的数据呢，啊，纱网网孔有效防温的尺寸为1.2毫米，因此啊，大于1.2毫米的网孔啊，还是有可能爬进蚊虫的。不同区域的蚊子种类不一样，毒性也不一样，大小也是不一样。那像有着毒王之称的白纹伊蚊，它在蚊子大军中属于中小体型的，那网孔太大的话呢，它们还是有可能爬进室内的。还有一种叫猛的小飞虫，它的体积只有蚊子的1/3。那我们在挑选纱网的时候啊，我建议有个小办法，可以带一根牙签去。那通常呢，标准的牙签直径为1.6毫米的，那看看牙签能不能完全穿过去。如果可以的话，这个纱网的防蚊效果就要三思了。如果穿不过去呢，它起码能防住我们国内北方大部分的蚊子。那至于南方的朋友呢，建议选择网孔比1.6毫米小更多的纱网，因为南方的蚊子它比较小嘛。那另外呢，我发现很多朋友还是喜欢那种厚的金刚网，感觉非常有安全感。但是呢，他也发现了厚的金刚网它的网孔是比较大的，那就问，那丝径在0.7或者是0.8毫米的金刚网能不能做到14目或者18目呢？那我在这里很遗憾地告诉大家，这个是做不到的。因为在编织纱网的时候啊，越粗的丝径它能弯曲的角度就越小，如果弯曲的角度过大，就有可能折断了网丝。如果啊，大家想要那种目数大网孔小的纱网，而且要达到良好的防蚊通风效率呢，就有可能要牺牲一点纱网的强度了。而且啊，在市场上你还可能发现圆孔的纱网，那是因为有些厂家他自己也意识到纱网的网孔太大了，然后想利用喷涂加厚这个纱网来缩小这个网孔，这样呢，圆孔纱网就出现了。可是这样的纱网既没有该有的强度，又没有良好的通风透光率，那这种情况还不如多装一块玻璃呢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么厚的涂层几天就会堆满了灰尘，那到时候想要清洗纱网就非常麻烦了。所以在选纱窗的时候，我们要对纱网的目数包括网孔的形状进行对比，不要踩坑哦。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全部内容，喜欢的话给我们点个赞，谢谢。